你们电脑遇到过这种情况吗？按下开机键，指示灯可以亮，黑屏不显示，电脑无法开机。这是来自福州网友的寄修。故障描述：开机屏幕黑屏，键盘背光也不亮，电脑也没有任何反应。型号：联想拯救者 R9000P。这类故障其实都是 CPU 核心问题导致的。我们优先解决的方案还是重新对 CPU 进行直球焊接，处理好焊盘之后再通过，并且高温焊接好。经过维修之后，再次按下开机键，现在已经可以正常开机显示了。顺利进到桌面之后，把所有功能都测试稳定，就可以发回给客户了。如果你也有笔记本电脑故障方面的问题需要咨询或者维修，欢迎点赞、关注、评论、留言。